反正就美丽嘛，就显而易见，美丽啊，还有知性大方，哎呦，这可是三个说不过来，居然有镜头对着你，你就很虚伪。那我的三个优点呢？老胡本人就是高、富、帅，而且还很有才华，又懂得理财，很完美，基本上是完美，话又少，事儿又多，事儿又少，话又少。